感冒好了，抗原阴了，但是咳嗽就是一直好不了。吃了不少止咳消炎药呀，感觉就像在喝水，一点用都没有。最后有些人干脆放弃治疗了，硬扛。大家好，我是马超医生，今天我要严肃的告诉大家，咳嗽啊别硬扛，后果比你想象的更严重。只有科学的应对，才能少遭罪。感冒、流感后呀，咳嗽反复不止，这种情况你可能正处在一个非常尴尬的阶段，叫做感染后咳嗽，也叫 PIC。这临床上太常见了，大概40人里就有一个中招。典型特点就是阵发性干咳，一说多话，一吸到冷空气，闻到点烟味啊，就咳得停不下来。这个咳嗽可能会持续3到8周。为什么会这样？你要理解，这已经不是病毒在作怪了，而是你的呼吸道在打完一场大仗后，战场还没清理干净。最关键的是啊，你的气道神经已经变得高度敏感了，就像一个过度警觉的哨兵，一点风吹草动，它就拉响警报。这在医学上叫做气道高反应性。这也是为什么你吃那些常见的止咳药，比如右美沙芬，效果会很差，因为那些药是去抑制你大脑里的咳嗽中枢，但你现在的病根在外周的气道，你只是把中枢的电话线给拔了，但外周的火警还在响。但是如果这个咳嗽超过了8周，马医生要提醒你，性质就变了。8周是关键的时间分水岭，一旦超过8周，我们就称之为慢性咳嗽，绝不能再等它自愈了，必须去医院做系统性检查。尤其是如果你的咳嗽伴随这几种危险信号，必须立刻就医，比如咳嗽带血、不明原因的体重下降、夜间盗汗发热或者呼吸越来越困难。排除了危险信号，今天重点讲一个大家最常问到的慢性支气管炎。它医学定义是每年咳嗽、咳痰超过3个月，并且连续2年以上。但光有症状还不够，最关键的是下一步必须做肺功能检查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区分你是单纯性慢性支气管炎，还是已经发展到了慢阻肺。这个鉴别决定了你的治疗方案是天差地别的。一旦确诊为慢阻肺，伴有慢性支气管炎，我们治疗的目标就不是止咳了，而是要治病。我们要治的是导致咳嗽的根源，气道狭窄和气道炎症。所以治疗的核心用药根本不是止咳药，而是支气管扩张剂，特别是长效的，它们是需要每天规律吸入的，目的是把狭窄的气道撑开，让你呼吸顺畅。如果你的急性加重很频繁，或者炎症指标比较高，医生还会给你加上吸入性糖皮质激素，也就是激素和支气管扩张剂的复合制剂，用来强力抑制气道的炎症。此外，还有一类大家很熟悉，就是祛痰药，比如 N 乙酰胞胱氨酸、索甲斯坦，它们的作用是把痰液的分子结构破坏掉，让痰液变稀，更容易咳出来。那说到祛痰止咳和抗炎，最近也有些人问我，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这个药有什么特点？它是一种从菠萝中提取的蛋白水解酶，正因为它是一种活性酶，所以必须做成肠溶片，来保护它不被胃酸破坏，确保它能在肠道被吸收并发挥全身作用。它的优势在于其独特的多靶点机制。慢性支气管炎最让人头痛的就是2件事：痰多、咳嗽、发炎。而菠萝蛋白酶恰好能同时处理这2个问题。首先是强大的粘液溶解作用，它作为一种蛋白酶，可以直接切断各种痰液骨架的蛋白质，把粘稠的浓痰降解，让它变得稀薄，更容易被咳出来。痰咳出来了，咳嗽也会少。更关键的是啊，它还具有明确的抗炎活性，这一点是它与很多传统止咳祛痰药的核心区别。它可以通过多条通路，比如抑制像 NF-κB 这样的关键炎症开关，来减少促炎因子的释放，从而帮助控制气道的慢性炎症。这种溶解粘液加抑制炎症的双重作用，对于打破慢性支气管炎中痰液堵塞导致炎症加重，炎症又促进痰液分泌的恶性循环是非常有意义的。因此它的定位是明确的，就是国家药监局批准的用于支气管炎的辅助治疗。它和我们前面提到的支气管扩张剂是好搭档，两者机制互补，吸入剂负责扩张气道，而菠萝蛋白酶则聚焦于处理粘液和炎症这2个病理环节。所以如果你的基础治疗已经用了，但咳嗽咳痰，特别是咳浓痰的症状依然很突出，那么联合使用菠萝蛋白酶就是一个强化的治疗策略，以望在改善排痰和控制炎症方面提供非常显著的临床帮助。最后马医生想强调，无论哪种咳嗽，
药物都只是管理的一部分。对于慢性支气管炎患者来说，有2件事和吃药一样重要，甚至更重要。第一，戒烟，这是目前唯一被证实能够有效延缓你肺功能下降速率的措施。第二，预防，每年按时接种流感疫苗、肺炎疫苗，天冷了或者空气不好的时候，出门戴个围巾或口罩护住口鼻，避免冷空气和污染物直接刺激。你的自我管理才是对抗慢性咳嗽最强的防线。我是马超医生，我们下次再见。